我真的好想買房子系列哦，市價5折買房，你卻失去換屋自由。先說結論哦，桃園可負擔住宅用市價5折就能入手，聽起來是很香啊，但是它限制很多了。我建議你買的時候要先想清楚哦。嗨，我是買房阿元，訂閱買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我們上一支影片聊了美國通膨會影響台灣嗎？如果你還沒看過的話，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想跟你討論桃園可負擔住宅3讀了哦。這次來聊一個新聞哦，標題我念一下：市價5折買房，桃園可負擔住宅3讀通過，專家見 A20 房價驚呼700萬買永久居住權。那內容是這樣，就是我們之前拍的這支影片哦，桃園要推出一個叫可負擔宅，很特別哦，它不是一般住宅，它也不是社會住宅，它叫可負擔宅哦，3000戶啊。現在草案哦，已經在5月30號哦，正式經市議會3讀通過。那未來只要符合資格的桃園民眾，就可以接近半價的費用來買桃園的房子啊。首批會釋出的是航空城安置住宅，預留的107戶。所以如果你有桃園戶籍也符合的話，你要去注意一下，要不要買再說，但是你去研究一下。好，那我們也更新一下這個可負擔宅的購買條件哦，因為有整整9項，我就不念了。你想看的話，自己按暫停哦。那照顧一下 Podcast 的聽眾，我講幾個比較重要。首先，你要是桃園市民，而且設籍1年以上，這很正常哦。然後，家庭成員無自有住宅哦。然後，它有4大限制哦。第一，年齡在20到45歲之間。你看，連政府也不想要老人。你看。這種可負擔宅是不是就應該要做給65歲以上？你在外面租不到房子了？沒有呢，20到45歲呢。你看，所以說買房要趁早。說我講幹話就是這樣嘛。哦，來第二個，你要結婚，單身狗排除條款。老師哦，單身是有罪是不是？但還有一個東西的同婚哦，同志結婚也不算單身哦，也是有婚姻，那也 OK。第三個，你要有小孩或是懷孕中，這樣才能申請。也不是申請了就有，要抽籤抽到才有。好，那另外我個人認為問題比較大的是我劃線的地方，你看一下，購屋人只要不購買第2棟房子就可以一直安心住下去。意思就是說，你買了這間房子哦，你就喪失了，變相喪失外面置產的權利，你知道？你想說啊，我自己住可負擔宅，我額外面再買，好，你一買你就不能住了，就是這樣哦。然後如果承購人過世，其繼承人若符合可負擔宅的申購條件，享有該屋的優先承購權。這一點有點奇怪，就是變成說，如果我過世，那我的小孩就不能住這間房子了哦，除非怎樣？除非他也剛好是年紀在25到45之間，加已結婚，加有小孩或懷孕中，哇，要這麼剛好哦，才有優先承購哦。那再來，你要知道，可負擔宅會影響桃園的房市嗎？好，那我們就來聊說，這個可負擔宅會不會影響桃園房市？先說結論，不會，真的不會，因為它推出的量體太少了，首批才107，而且我未看先猜，這3000戶蓋不出來。我有所本哦，我調查了一下之後，這3000戶蓋不出來，沒有人要幫他蓋。那你知道桃園一個月的買賣移轉棟數是多少嗎？就是房子的成交量哦，3417，每個月哦，然後你首批107，好，就只占一個月交易量的 3%。而且這個也不會是以後可負擔宅每個月推出107間啊，就不會嘛哦，所以不用擔心影響到房市啊。這間房子又怎樣？它可負擔宅特別在什麼地方？它鎖死價格，你看我框起來的地方哦，字很多，我就簡單解釋一下。就是假設你買這間可負擔宅的房子700萬哦，然後你到時候要賣，這個到時候可能10年後、20年後了哦，你在裡面住哦，那官方賣出的底價會扣除管理成本等等，哦，管理成本要扣掉哦，那會從600萬開始賣，重點哦，最多賣到700萬啊，好，所以買一個不會賺錢的房子啊，哦，我講的很難聽，很直接就是這樣哦。最理想的情況是你買700也賣700，等於你免費使用這間房子。好，雖然我不是數學家，但是這聽起來不錯，對吧？可是你少算一個什麼東西？通膨啊。對不對？你30年後的700萬跟現在的700萬會是一樣的嗎？你不要說700萬，我們講雞腿便當好了。現在雞腿便當已經130、150了，以前多少買得到？80、90，對啊。所以等你賣掉這間房子的時候，你看起來是把錢拿回來，你把錢的價格拿回來，你沒有把實質的購買力買回來。
你那個購買力是下降的啊。最後你要知道我對這個政策的看法。好，講這個看法之前我先跟你講一個消息，就是這個可負擔住宅現在怎樣？現在有變數了哦。好，你看這個新聞標題，爭取可負擔住宅，張善政親赴行政院，那內政部堅持社宅只租不賣。好，就是說這個可負擔的提案送去中央，中央打槍啦，中央說有疑慮啦。好，我在寫稿的時候也還沒有定案，也不知道未來會不會再做調整。好，那我們就來討論說我對這個政策的看法。還是那句話又來了，公務體系怎樣？防弊重於心力。防弊重於心力。政府就是這樣，政府我就怕被罵所以推出政策的時候都會自己加很多有的沒的限制，然後就會把一個明明利益良善的政策搞得不上不下的。例如我們前面講的，你只要不買第二間，你就可以一直住下去。好，我問你，我要換房子怎麼辦？我抽到可負擔住宅的時候，家裡只有一個小孩，然後因為這個可負擔住宅減輕了我的財務壓力，我有辦法多生2個小孩，是不是政府要的好事情？是，提高生育率，但是怎樣？一家5口，這間房子不夠住，我要換大間一點的。我看一下外面的房價好貴哦，我又買不起。此時我想說，我要發動小換大，舊換新啊，幹，我只能原價賣出啊！所以你換房子的難度又怎樣？又突破天際的高啊！那小孩怎麼辦？你把它塞回去哦。所以我才想說，這個政策上設計真的很奇怪，很像是一個空方的 party 去設計出來的東西。今天不是說我因為看好房地產，所以我來批評這個，而是怎麼會有這麼畸形的東西？中央給打槍的條件其實也很合理哦，就說中央已經有社會住宅了啊，你不來共襄盛舉，你自己去搞一個你自己的東西，然後要我來同意，我不同意，你又在那邊帶頭幹幹叫，說什麼什麼。但其實我讓你做了又怎樣？你就107戶，然後剩下3000戶沒有建商要幫你蓋。現在是怎樣？政治攻防又來了，政治操作。現在就是藍色的縣市長提了一個包裝後好像很厲害的一個政策，然後送到中央被打槍，然後就可以罵中央了嘛？不就是這樣？可負擔宅嘞，這個我八卦的時候我好好說，政府就是怕被罵了，他就是可負擔宅，沒有讓你炒，沒有讓你炒，怎麼會用那麼腦殘的方式，叫做說你日後只能賣原價？林老師。對，所以我自己是沒有很看好這個政策，因為它的限制性實在是太大了。如果要我選的話，我要怎樣？我要買一般的房子就可以了哦。來，講完了今天我們講了桃園可負擔宅3讀通過，符合資格的人未來有機會用接近市價5折買房。那我也討論了它的申請限制以及對桃園房價的影響。結論就是這個政策的體量怎樣？太小了不會影響房價。雖然對買家來說能降低買房壓力，但它限制太多，這不用到我來看，這個大家看一看就覺得說興致缺了。最後我想問你，如果你住的縣市也推出了所謂的可負擔住宅，你會去申請嗎？A 會，先上車再說。B 不會，我覺得限制太多。C 不會，我只想要做股票。在講八卦之前來點乾貨，很多朋友會問我說，阿元你房地產做這麼久，有沒有口袋名單啊？這不就來了嗎？掃一下這個 QR code， 我有的牌都在這裡了。進去先點影片看我介紹，讓你心裡有個底然後就可以直接加他們的 LINE 了。買賣房子，台北找銷店，高雄找林店，美術之星，這2位都是我的大前輩，我有問題也是直接問他們，你就直接敲就對了。如果你雙北要裝潢漢一室內裝修嘛，很多觀眾朋友合作以後都覺得很滿意。那如果遇到了法律上的問題，有頂尖律師可以幫助你。好啦，我有的資源都給你了，你有需要你就大方用，不用客氣。最後我要請你支持我，加入我的頻道會員，每個月250塊錢，直接抄我做好的重大建設功課。高雄自產老會員都跟超過1年了，沒料的話大家早就跑了。最後也不要忘了幫我按下訂閱按鈕。YouTube 的後台跟我說有 74% 的觀眾還沒訂閱，這樣都能超過5萬人支持。如果你還沒訂閱，麻煩先按一下買房阿元 logo 旁邊那個可愛的按鈕，對，點下去就對了。這樣我離10萬訂閱又更近一點，拍片的動力也會暴增。按好了嗎？感謝你這麼挺我，祝你老了有房又有錢。講八卦講八卦。現在這個桃園可負擔宅啊，就是什麼？就是空方的照妖鏡是什麼樣？就是空方不是說房價太高，居住不正義，安樂多安好可負擔宅，你要來買，你買700，你日後10年20年你也只能賣700，你要不要？你說房價太高是你說的那我現在有可負擔宅，你要來買，好，你就給我來買就對了。而且你買了以後，你不能在外面自產你只能這樣做股票，因為做股票不影響嘛好，那我管你的就是這樣。好，結果一堆空方現在又跳腳了，又說什麼哪有這樣的，我怎麼假空方？
就是他心裡還是多方的鼓啦，就是這樣啦，他還是想要買一間房子，要讓他能夠上車，然後買到一間房子，然後讓他能夠漲價，他要去賺那個錢。現在出了一個能夠買到房子，什麼條件都 OK， 他也符合規則，可是他賺不了錢的房子，你看他們要不要買？是空方的照妖鏡。我個人認為可負擔宅這個東西還是政治攻防的意味比較高，就是包裝，然後包裝出來，然後故意送中央被毙掉，然後就可以大張旗鼓說安諾獨安諾了。有一篇文章這個你可以去讀一下，他在 PTT 的 Home Sale 版房地產討論版你自己去找我也不放在資訊欄了，你自己去找這位鄉民他以前不是很常發文推文，我也沒什麼印象有看過這個 ID， 不過這個很明顯，這個就是業內，跟他就是一個思考過後的人。好，我那時候怎麼看怎麼奇怪，然後東爬西爬找文章，我找到他的評論，我把他重點講給你聽，你看他說的合不合理首先這位作者叫 PILIWU PILIWU 好，那他回復一篇文章叫桃園可負擔住宅 Q&A 懶人包家條例那這個我會說這就是比較高等級有思考過後的寫法來你看他講什麼，他說可負擔宅是設計完全不良，可行性到處都是問題的政策，以下列舉了3點，然後第3點還分了4個小點你看有理有據，然後這看起來是自己寫的，不是 AI 寫的好，來，第一個市價5成6成市政府這個 QA 說一坪28萬是市價的5、6成。桃園有那麼貴嗎？市價5、6成還要一坪28萬，你跟誰比？跟青埔比，跟青埔比，所以到底是幾成？對啊，那桃園又不是沒有中古屋，你就硬要去跟一個新房子最貴的地方，然後來比，然後比完以後說，你看我們現在是市價的5、6成，可是你又不是那個地段所以第一個這個市價5、6成看起來就怪怪的。然後第2點他說沒有政策的可重複性就是放個煙火啦，然後以後就很像蚊子館政策這種東西就是說市政府規劃可負擔住宅1000戶，當然我今天影片我查到只要寫3000戶，那目前的107戶是航空城計劃交通部出錢蓋的，其餘900戶市府說要用獎勵容積讓建商來幫我免費蓋實際上怎樣不會有建商願意去蓋這個東西，你知道一個案子10%是可負擔宅其餘90%這個銷售上會有狀況會有問題而且獎勵容積反正你去讀這篇文章這寫的真的是很 OK。 桃園市政府現在自己沒有財源來蓋那個900多戶，又把手伸向民間建商了，他自己的錢不夠，住宅基金加住都基金現在才10多億，然後你說你要未來要提供900戶，這很奇怪啊，要另外找財源啊。然後第3個也是我一看這個可負擔宅的新聞的時候，我就認為這邊會有問題，就是銀行貸款銀行貸款這邊的狀況，貸款的問題跟法規是可負擔宅你要怎麼貸8成，可負擔宅是不是看起來很像地上權？為什麼銀行說不讓你貸？我告訴你，那個房子不能轉賣，這個就是銀行就很不喜歡。為什麼？銀行是不是可以去法拍？對不对？再爛，你要是爆掉了，它可以拿來法拍嘛？結果銀行在這個可負擔宅不能法拍債權了，因為它法拍它控制不了下一個是不是什麼20到45啦，什麼結婚啊、懷孕啊，這個人來買啊，那你要銀行怎麼做？你現在又要哭說，哎，沒有那個銀行都很邪惡，都在贊助投資客，都不會配合，是不是？就很怪異的東西然後他還有提解決方法解決方案就是說要成立一個什麼像信保基金一樣的東西，信保基金來保護銀行這邊的利益，讓可負擔宅的人可以順利的貸款。剛剛是不是有提桃園市政府加住都中心就10億，10億你要怎麼去擔保後面900戶？你第一個蓋也沒錢，你第一個擔保也沒錢，銀行貸款會出很大的問題，而且你會斷了人家外面往後自產的路，人家只剩下股票一條路可以去做了。我怎麼看怎麼覺得這很奇怪，這東西是這樣就是我的看法上很詭異的事情，就是可負擔宅的利益良不良善？良善但是你執行起來你變成這樣，你不能是沒人也沒錢的情況之下，你去喊一個烏托邦政策，像他提到的政策的可執行、可重複性，通通都是居的。現在市場中的地上權就已經好歹還叫賣得動那可負擔宅嘞，連銀行法拍他買方要怎麼鎖定他都不知道所以很誇張啊，怎麼會這樣？就像是一個班級
然後有班長哦，然後什麼都好好的，弄得都好好的，結果現在一個副班長哦起來就說，我們要成立新的班規哦，那你不同意我，你就垃圾，你就是怎樣，你就是什麼什麼什麼，然後他提了他的班規哦，怎麼看怎麼奇怪，就是也沒錢可以去做哦。我們在園遊會的時候，我們要直接辦演唱會哦，演唱會制作公司的錢那個我叫外面出就好哦，你是瘋了嗎？就是怎麼會這麼奇怪的事情可負擔載？所以我看起來哦，這個東西又是政治攻防，它會犧牲掉很多人，你知道，這肯定是什麼理想青年的科長、科員啊，甚至很年輕的局長啊去提出的東西。好，然後大家都想一想以後，上面的長官啊，表面上說好好，我們來支持你來做，其實心裡算計的又是政治攻防，他就是要那個效果，就是我送中央被打槍，然後我就可以罵現在執政黨政府了。好，然後現在執政黨政府明明就有社會住宅政策，明明就有運行的好好的班規哦，你硬要自創一個，再來說你們都不支持我，你寫那很奇怪。然後你說市價的5到6成哦，然後你跟青埔比，那你桃園航空城你本來就市價5到6成，不是很合理的事情嗎？哦，整個就是我看不太懂這個大概在做什麼。那你說初期的107戶，假設安安穩穩的落地，後面1000戶嘞，後面2000戶，後面3000戶嘞，建商願意幫你蓋嗎？怎麼很奇怪？真的就像一個那個出來亂喊那個政策哦，可負擔載政策哦，你在規劃的時候你可以問 AI 呀，哦，付費版的啊，哦，你可以問啊，可以交叉詰問啊，你可以這個模型也問，那個模型也問，然後他提出的可負擔住宅的政策可能問題跟風險，然後叫他解決完，然後叫另一個 AI 去交叉詰問就對了啦。這些 bug 全部都會被抓出來，結果就沒有呢，就這樣要硬上呢，然後再來罵說政府的這個討厭居住正義，明明說居住正義，可是事實上不支，我為什麼要去支持這個看起來就很奇怪的可負擔載？再說了，這就空方照妖鏡，這個就是買一個房子都不會賺錢哦。那我再想想看，你看不就變成這樣？怎麼看怎麼奇怪。